嗨，大家好，我是唐启阳，又到了周报时间，我们来看7月1号到7月7号这一周星象如何呢？本周星讯频频，大家听到这一句话就知道又是很多事情会发生的时候哦。首先呢，水星现在在停滞中，它是停滞在狮子座。首先停滞这件事情就会导致很多事情，很多状况，大家要有心理准备。第一个，气候多变，气候多变呢就会导致很多人可能容易生病，或者是要做好很多的准备，否则的话说不定会有什么停班停课，或者是航班延误，类似这样的事情，所以我们要做万全准备。那此外呢，这段时间很容易沟通不良，或者是 3C 产品电器等等故障，大家对此呢很可能又要破财了，花笔钱等等哦，资料也要备份好哦，千万不要太相信网络或太相信云端。那么水星由于在狮子座停滞，所以亲子关系或者是爱情关系很可能也是这段时间我们很想要去聊或去说或去学习的重点哦。尤其水星在此停滞嘛，所以就会很容易沟通不良。恋人之间你们有什么想法，或觉得对方是否有尊重自己的这个部分，可能都是话题和焦点。此外星讯还有火星在周二的时候也进狮子座了。我们说火星啊，这是一个会让这个星座热起来火起来的行星，所以咯，狮子座朋友你可以迎接爆红的时期，可是它也很可能带给你忙碌劳累的生活，还有火气大啊，亦或是很容易受伤刀火烫伤等等，狮子座同学也要多注意哦。这次的火星呢当然也会促进啊，比如说孩子啊有关的一些活动啊，亲子的活动特别的火热，所以一些跟亲子有关的什么主题乐园啦，或者是餐厅啦，应该也都会迎来很好的业绩。那么7月4号星期四啊，金星也会进巨蟹了。继上个月底呢，太阳进巨蟹之后呢，巨蟹星团加入了生力军，那么金星呢则会带来好消息。金星的进入呢会使得前一阵子大家对家呀国呀好，或者是土地啦故乡啦等等啊，或者是母亲这方面的话题得到了很好的结果，或者让我们感受到了故乡或家人的这个价值，有他们真好。然后金星在巨蟹当然也会加惠到所有的巨蟹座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对个别星座的影响吧。工作上来说是双子、巨蟹、天秤跟射手了。双子星座的朋友工作还蛮顺利的哦。首先呢，因为做的都是你还蛮擅长的事情，所以一切驾轻就熟都蛮顺利的，恭喜你了。另外一个呢是巨蟹座了。巨蟹星座的朋友，机会如果到眼前一定要当仁不让哦。你的领袖魅力会在这一周充分的凸显出来，所以记得不要让也不要太谦虚哦。另一个呢是天秤座了。天秤星座的朋友在工作上有一个大要进，而且应该会有升官或者是主掌某一个重要方案的这个机会啊。你也是属于要拿出霸气来，你的霸气会让很多人吃一惊，或者是更愿意跟随你哦。另一个呢则是射手座了。射手星座的朋友，以工作上来说，你应该要眺望前景，而不是看眼前。眼前有些事情可能不是很顺利，但前景有些你的兴趣，如果你好好的发展，其实还不错哟。我们来看一下感情方面，是白羊、处女、水瓶跟双鱼座了。白羊星座的朋友释放魅力就会有感情啊，所以多参加一些朋友聚会，还有我们刚刚讲释放魅力嘛，所以一定要穿着让你自己有自信或让你自己很开心啊，尤其是女生啊，桃花运就会来哦。另一个呢则是处女座了。处女星座的朋友在感情方面你有非常多的情绪障碍哦，比如说很多事情想不通，钻牛角尖，有很多问题想问等等，这些都有点扫兴，自己要克制一下。另一个呢是水瓶座了。水瓶星座的朋友在感情方面有很多长辈挺有意见的，他们很可能会跟你问东问西，或者是热心帮你牵线，就看你接不接受咯。另一个呢是双鱼座了。双鱼星座的朋友最近感情有一点进退失据，或者是也不知道该前进到什么程度等等哦，所以我会建议你静观其变，不要做多余的动作。我们来看金钱方面，那是金牛跟摩羯了。金牛星座的朋友最近呢财运来自于展现你的专业，
还有就是跟相信专业，比如说跟很了不起很厉害的理财的人问一问，然后听他们的意见，然后不要自己胡搞瞎搞，专业总是比较安心的。那么另一个呢是摩羯座了，摩羯星座的朋友在财运方面有意外之财哦，所以手气还蛮不错的，可以去试试看抽奖啦，或者是买一个刮刮乐之类的。我们来看健康方面，那是狮子跟天蝎了。狮子星座的朋友健康方面是有隐忧的，尤其是消化系统的问题，或者是晚上睡眠不佳等等导致的，比如说忧郁啊，或者是情绪不好啊。所以如果能够对症下药而不是轻忽，可能会比较好哦。另一个呢则是天蝎座了，天蝎座的朋友则是老毛病复发，所以千万不要小看一些小问题，那些小问题长期不理的结果，现在可是要好好的花时间去排队看医生了。